近期多地出现了雷暴、大风、冰雹等极端天气，造成人员死伤和财产损失。国家防总应急管理部紧急派出工作组赴各地协调抢险救灾工作。面对极端天气，我们不必极度恐慌，但是要极端负责，对他人也对自己。极端天气的偶然性很大，相关部门更多的要在及时精准救援上下功夫，特别是要打通信息传播、救援处突和善后安置之间的梗阻，靠流畅的配合组织抢险。而我们每一个人也要掌握应对极端天气的基本的常识和技能，以便在自救的过程当中做到处乱不惊，有效应对。